擦拭人类的衣袖，世界的光芒至少沉浸时，无论如何都难以掩盖它勾起，它终于可以享受几天了，它已经退休了，完全有着接受最高荣光的资格。这本是虚幻的难吗？一切都在哪里，在哪里渐渐散去，英雄迟暮后的落寞，坐在天台上看看夕阳，星星像稀烂感叹，英雄仍旧是英雄，只是他已经老了，一切的接受都变慢了，不同于过去，世界不再